再来换分数，第9页，分数第9页，第9页，第9页，第9页。好，第9页。好了哈。好，我在上这一题之前，你先不用管课本，有没有发现一整面？有没有？所以要写重点，来写上去。第一个重点，来教你新名称，叫百分数，百分数。好，啊，我这个字遮起来，你一定会啊。分数啊，分数就是中间一条线啊，对不对？1/3啊，2/3啊，这都是分数啊，会不会了？所以分数你是会。那什么叫百分数？很简单啊，那百分数就是分母是100，就叫百分数，会不会了？会吼，好，所以记住哦，百分数就是分母100，所以百分数就是等于分母100。好，百分数就是分母100，会不会了？好，那再来呢？我把这100呢，我把分母100呢又改成这个符号，改成这个符号，这个叫趴 percent， 会后叫趴，好，那是日语啊，趴 percent， 对啊，然后那个英文是 percent 嘛，然后那个日语就 percent， 对啊，会后啊，所以记起来还是1啊，还是有2个圈圈，有没有？都在啊，懂不懂？懂哈？啊，所以请问你，那100%23就是写成23%，会不会了？23%。啊，你常去买饮料，饮料上面就常有这个啦，5%、10%，有没有？100%纯果汁有没有？那个是不是就是写成100%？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会哈。好，啊，所以记起来，那分母100就是分100份，占了几份？会不会？所以百分数就是分100份，分母100，所以分100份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。好，所以记起来，百分数就是分母100，所以改成符号趴，会不会了？改成符号趴，会哈。好，再来嘞，来百分数变回去，分数怎么变？很简单啦，来，请问你了，来25%，变分数怎么变？不用啦，这个东西就是分母100，所以是100%25啊，就改回去分母100就好了，会不会了？就改回去就好了，懂不懂？懂哈？好，那我再请问你一件事情，那请问你了，那分数就是加减乘除什么来的？除法啊，所以就是25除以100，那除100就是小数点往前移2位，所以移2位，所以变成0.25，所以分数就在这里了。所以符号改回去，那就是分数。把它当成除100，小数点往前移2位，就变成叫小数，会不会了？那所以记起来，改回去，分数小数。好。好，所以这里写上去，改分数就是分母100，其实不用了，你就把这个符号有没有？这个改除100，把这个符号改成什么？除100，这样就好了。对，来举一个例子，来13%好了，13%，好，13%，你知道喝到假酒会怎么样吗？会严重会死掉，就像你车子加水一样，它突然引擎会缩起。啊，你喝到假酒，你的肾脏也会突然肾衰竭，所以你的肾这个器官的功能丧失，
啊，你就突然肾衰竭死掉，你的肾也突然缩起，对啊，所以呢，喝到假酒怎么办？轻微的话就是失明，就看不见了，以后可以乱摸了，对啊，对啊，那我问你啊，那你喝到假酒怎么办？对，就喝真酒。当你喝真酒的时候，你的肾就会去继续的去排那个毒啊，所以它还可以撑下去，还可以撑一回，对啊，再来，好了哈，所以记起来很简单啦，你就把这个符号改成除100，除成分数那不就是100%13，除成小数呢，小数点往前移2位不就是0.13，会不会了？所以很简单啦，就改成除100改除100改除100，会不会了？会哦，来写上去，第一个重点。好，那再来变回来嘞，那变回百分数嘞，举例子哦，来看这边来4/5好了，再来0.25好了，来变百分数，怎么乘100？乘100哦，什么乘20？乘20哦，上下约分是46哎，上下乘以20，他讲的方法是上下乘以20，所以下面变100，上面变80，分母100就是符号，分母100就是趴，分母100就是趴，所以就是变成80%，可以啊，他这个方法可以啊。那我请问你了，你这样搞后来，好，你好厉害，来1/3来啊。变百分数啊？你怎么把下面这里怎么变100？你怎么上下一起乘变100？有办法吗？没有办法啊。所以你们学校教的这个方法，上下一起乘，分母变100，不见得每一个分数都可以哦。听得懂哦？所以嘞。好，来再教你另外一个方法，注意听哦。我问你的，乘以1有没有变？没有变，对不对？那请问1变分数可以等于2/2，也可以等于3/3，也可以等于4/4，那可以等于100%，对不对？分母这里是分母100，所以我又可以改成符号啊，所以这是乘100%，所以这100%其实就是1，乘以1是没有变。乘以1是没有变，那1就是100%，1就是100%，100%就是100%就是1，乘以1是没有变，懂不懂？所以恭喜你了，注意看哦，来，你把这两个数字先乘起来，已经变符号了，符号又不能算，所以你只要乘数字就好了，所以这乘掉，40乘以2 80，那再加个符号，不是变80%了。所以你只要做一件事情，就是乘100，然后再加符号。所以记起来，乘100加符号，乘100加符号就是乘以1没有变，懂不懂？所以只是样子变而已，大小没有变，会不会？不是没大小变哦，是大小没有变，懂不懂啦？懂不懂是什么？没有变，那就多吃一点啊。没有什么？怎么没有变？大小没有变，会不会？大小没有变，会吼，只是样子变而已，懂不懂？懂吼？好，再来什么？所以这里要写成100，然后嘞加符号，所以这里乘100加符号。好，收工。好，百分数教完了，所以以后看到百分数，当皮皮错，要干嘛？要镇定，懂不懂？好，赶快念阿弥陀佛。所以以后看到百分数不要怕，其实它是什么？分数，你就把它想成它就是分数啦。所以以后只要看到百分数，通通把它改成分数，会不会了？会哈。所以呢，来看题目，有没有看到53%？圈起来。来，把它改成100%，
哎，这样就看起来很顺眼了。好，再来60%，所以等于100%60，好，所以等于飘约分3/5，对，好，写上去。好，改成3/5，那这样就是不是好看了？好，再来32%改成100%32，所以上下除以4。25/8，对，好，改完了没？所以学会百分数了没？学会了啊，所以题目重新改咯。好，好，所以记起来百分数其实就是分数啦。好，好，再来，好，所以这里乘100加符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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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所以百分数都有一个趴，都有一个符号，懂不懂？所以你要乘100加符号，乘100加符号，会不会了？那其实乘100加符号就是在乘多少？乘以1啊，所以没有变，懂不懂？好，再来这边呢，变成符号改成除100，符号改成除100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会哦。好，收工。第二个，来没位置，我要先擦。来，第二个重点，分2类，有重叠。好 ，PP 图。好，再来。他也是 PP 图啊？真的、哦，他也是用 PP 图啊？啊，那是我学他的。好，再来。好，分2类。好，有重叠，那这看起来是不是像一个屁股？好，有个小孩子，你知道吗？有个小孩子啊，家里很穷啊，所以呢，刚好父亲节到了，他就要准备礼物送爸爸，而家里很穷，没有钱去买礼物啊。结果呢，他就啊，你要讲我不讲了。再来看咯，看这边。好，我不应该先画这个。好，我在这个箱子里面把里面的东西开始去分类。那当分类完之后，它可以分2类，可是会有重叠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注意听哦，这个时候它其实注意看了。好，这一堆里面分1类，分2类。举例子啊，有哥哥的占这个圈圈，那有姐姐的占这个圈圈，那一定有人有哥哥又有姐姐啊，他就会问说，老师我要站在哪一个圈圈？啊，所以是要把这2个圈圈扣在一起，要有重叠，你听得懂吗？懂哈？所以这个圈圈是有哥哥，这里一个圈圈是有，那在中间的是指都有，会不会了？那都有哥哥又有姐姐的，一定要在2个圈圈里面啦。那是不是在这里？是在这里？是在这里啦。那这里有没有长得很像眼睛？所以这个叫屁眼啊，所以不好听，所以帮他取一个名字叫菊花。对，好，那天下最多的花是什么？错，对啊，菊花啦，菊花满天下，每一个人都爱它，有没有？那是梅花啦，我们的国歌啊，有听过梅花吗？夸张，中华民国的国花梅花你没听过？梅花满天下有没有？没听过哦。好，我把它改成菊花而已。好了没？好，再来，好没啦？啊，所以记起来，有哥哥又有姐姐的在正中间，再重叠，懂不懂？在屁眼呐、会不会？所以记起来，那我请问你要注意听哦。啊，所以那请问你那外面的是什么？外面的都没有的。外面是指没有哥哥也没有姐姐的哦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注意听，
注意听，那我可以把它拆成，注意看咯，我要一片一片拆出来咯，拆成这里，还有这里，我要把它拆成4片，注意看了，我要拆成4片，会哈，啊，这2个合起来就是有哥哥，这2个合起来就是有姐姐，会不会了？会哦，再来呢，什么都没有嘛，还有一个啊，这个就是马桶坐在上面的马桶盖啊，是不是很像马桶盖？会不会？会不会啦？会哦，好。那以前，我跟你讲，马桶中国人，以前马桶中国人好几百年前，好几千年前就发明，那个皇帝有没有晚上就寒，喺北京遐偌寒咧，迄寒一放流那种氢烟，你种有无？迄就寒，不会骗你啊。结果那个什么，那个他们那时候就有发明那个什么，就马桶啊，所以那个是木做的椅子啊，你去那个手工艺或陈列馆那里就有了。它是木做的，然后呢，椅子这2片我们可以打开，啊，你就可以坐在上面拉屎。哎，早上起床的时候嘛，那个太监就会把你收起来去倒了，对啊。那所以你们家没马桶，就是手工艺或陈列馆搬一张椅子回家，对啊。好了没？好了没啦？啊，那我问你了，啊，你们家有没有一种小椅子？有没有？有啊。有没有小椅子？有没有？有没有中间一个洞？有没有？啊，你们家没马桶就自己坐在这里最省一点，啊，下面出一张卫生纸，所以这个洞就是给你当临时马桶用的，知道吗？知道吗？你们不知道？你们不知道哇这个洞要干嘛？你们不知道？不是，是要让你没有厕所用的时候可以拿去当马桶，还给痔疮做的。不是，这个洞是什么？第一个是让你方便拿，第二个呢，制造商它可以节省材料，这里挖一个洞，它就可以节省材料啦。再来还有什么？再来还有，它可以让空气进去，就不会让椅子跟椅子之间密合，很难拔开。你懂我意思吗？懂哈？所以这个洞就是要让空气跑进去，会不会了？不是偷摸给你摸，对啊。洗澡就坐在上面，然后再从那个洞里，啊，再来啊！所以记起来会变成几片？4片。好，所以记起来哦，全部可以分4片哦。所以当你分2类有重叠的时候，你要画屁图，会不会？所以全部就是有4片，会不会了？会哦。啊，这个图画上去，这是第2个重点。刚吴一先那个停下来，那个时候是讲什么啊？我不记得啊，傅天铁，对，讲到了。结果他就很穷嘛，没有人插话。结果他就没钱买礼物啊，所以他就开始动脑筋啊，就他想到一个方法，他就去花了1块钱买一张图画纸，然后呢，用墨汁有没有？用红墨汁，然后就把屁股沾墨汁，然后就坐上去，然后就送给他爸爸，爸爸上去只要伸头，跟你祝寿一下，好。有没有以前什么祝寿都用寿桃啊？对啊，那屁股印出来就是刚好一颗寿桃，对啊。对啊，那你屁股要擦干净啊，对啊。要把东西奇怪，怎么有虫蛀？好，好了没？有一天有没有？有一天猴子猴子屁股红红的嘛。有一天，可是他又很调皮，所以认识很多朋友。有一天大象就笑他，屁股红红的，对啊，被妈妈打哦。结果他每次都被人家取笑啊。可是他妈妈就想跟他讲说，你脾气要好，不能生气。有一次那大象就一直笑他，一直取笑他，就受不了。结果呢，他就跑回去跟他妈妈讲，妈妈那个大象都一直侮辱我，一直笑我屁股红。
结果他妈妈就说，啊，如果他一直骂，你跟他劝他也不听的话，那你就把他骂回去啊。所以他下次碰到之后，他把他骂回去。那大象碰到他，屁股红，结果那猴子就说，哪像你呀、屌长在头上晃啊晃啊晃。有没有听过啊？好，那大象就碰到钉子啦，所以以后就不敢欺负他。再来，所以重点是什么？要低估动物的智慧。好，再来，好了没啦？好，再来，第三个补充好了，先讲。来，第三个补充上去。分三类呢，有重叠呢。分三类有重叠，所以呢，三元减三叶加花心。三元减三叶加花心很好记。哦，这个要动脑筋。我可以问你一件事，为什么每天都要穿横的一条，有没有？对不对？他昨天是穿红色、白色一条，那明天换穿什么？红橙黄绿蓝靛紫，刚好7天。啊？我有一个同学好无聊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大学同学真的，读数学系的脑袋不知道干什么。就他有一天呢，他说大家来看我的宠物，就他就用一条绳子绑住一只昆虫，你知道吗？就那一只昆虫叫做蟑螂。结果他拿立可白把那蟑螂涂成黑白，我受不了。我说，你没修无聊吗？没有，我还有更大的志向，我以后想要6大项。啊，那个台大的数学教授也很夸张，他有一天的毛毛细雨，你知道吗？10下10不下。我讲过了，结果他有一次就在学校，台大的正门口有一个很长的椰林大道嘛，旁边就是大王椰子树。有一天他就走着，你知道吗？就突然就蹲在一棵椰子树下嘛，然后雨伞撑在那边嘛，蹲着嘛。我觉得他可能在放松吧。就他有一个学生就靠近他嘛，就想说老师在想事情啊，然后就不敢打扰他，他也蹲在旁边。就那个大学那个他的老师嘛，他教授突然抬头看他，啊你也在学我当香菇哦。神经病！那个老师那个教授很有名杨维哲超级有名好不好？再来，好了没啦？好了齁，好。来，我要解释给你听咯，来注意看咯。好，分三类对不对？分三类啊，所以呢，你跟我会有重复的，他跟他也会重复，他跟他也会重复，两都会重复，懂不懂？我跟你，你跟他，他跟我都会重复，甚至3个人一起重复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齁？听得懂齁？我要增大的位置，来，大、中、大，这个有点难哦，大、中、小。来，我问你，他们2个会不会有重复？会啊，会有重复，那你要扣掉哪一边的？这边的好，所以我这边扣掉第一片叶子，我这边扣掉一个叶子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扣掉这2块就可以怎样？合并啊，所以是合并起来了。看得懂看不懂？
会不会了？会了哈，所以就可以合并了，对不对？这样就不会有重复数的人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啊，问题现在是哎呀，你们还要再接上去啊？啊，你不能直接算上来，因为你算上来是不是我这边有，你这边也数到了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再来呢，你要把我们两个重复的减掉啊，啊，所以你是要把这里减掉，好，你跟我有重复的减掉，这样看得懂吗？啊，再来了，啊，你跟他也会有重复啊，所以是要减掉，啊，再来要怎么减？注意看喽，再来要怎么减？我问你了，有一块是3个人都有重复的，是在这边，有没有？对不对？啊，可是这里已经被你减掉了，所以你必须把这块再补回去，所以才要加一个花心，听得懂？啊，所以加了一个花心之后，才可以把这整片叶子又出现整片叶子的，才可以把它挖掉，啊，这个时候才可以把它插进来补上去，那这样子都不会有重复了，会不会了？真的懂？有点难哦，啊，所以记起来，以后还会讲到，你先写，你先背方法，好，所以呢，全部就是等于3元减3叶加花心，写上。3元减3叶加花心，好，都好吗？好，看题目。好，对300位学生做上学的调查，其中坐火车上学的占全部学生的100%，我已经把它变分数了，全部学生圈起来。好，写上去先，就是主人啦，主人要先有啦。好，我们是写什么哈？主人哦。好，再来，利用汽车上学的占全部学生圈起来的3/5，对。那坐火车跟汽车两种都坐的呢，占全部学生的25/8，对，全部学生圈起来。好，所以请问你了，倍数前要先画，懂不懂？会后，我为什么总会讲主人哈？不知道你们听得那么爽？我现在记忆力怎么差哦？过几天我老公没记了了，好夸张啊！所以嘞，我们现在所以倍数前要怎样？先画啊，所以要先有东西，对不对？要先画，先有东西，人家才会跟他比，懂不懂？所以你要先画，要不然就先当 S。所以记起来，倍数前要先画当 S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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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先画当 S。好，再来，好，再来，画哪里？再来。所以嘞，啊，所以呢？我忘记了呢，所以我昨天怎么讲啊？所以全部去找，所以所以他要先画先当 S 对不对？先画啊，所以再来找火车的，坐火车的这里是坐汽车的，在这里是坐2个的，都坐的，我这里写火车和汽车。好，啊，他要先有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我才可以去取。那所以嘞，这里是53，那这里嘞，这里嘞，啊这里嘞，全部多少人？300，啊这里嘞，会算了吗？会不会？会吼，好啊，所以记起来，新的倍数就去找新的数，会不会了？乘出新的数，所以新的倍数就乘出新的数。那如果是知道新的数，就除回去原本的，会不会了？会吼，啊，所以来这里乘出来，你又急着想要写，你知道吗？先听完啦。
好，再来这里180，这里96，会了哈，再来嘞，他到底问什么哈？啊，两种都没有的嘞。减这里全部哦，你现在看这里，中这两个加起来就多少人了？你不觉得已经超过了？这不是分，这不是有火车有汽车再分两类，分两类一定会有重叠啊，所以坐火车的里面的人，有人坐汽车，坐汽车里面也有人坐火车，所以我里面有你的人，你里面也有我的人，所以这两个里面都有重复数的呢。啊，所以我不是跟你讲你要画图了啊，所以记起来，全部分两类有重叠，全部就是3片，一共是4片，加起来吗？还记不记得？分两类有重叠，全部的人数是分成4片拼图，懂不懂？懂哈？那这两个是坐汽车，汽车多少人？啊，这两片合起来是坐火车180，啊，两个都坐的是96，那你跟我讲，那这里的只坐汽车，只坐火车的呢？159减96，所以等于63，啊，这边呢？84，啊，请问那这边呢？全部嘞？300，啊，那请问一下这里嘞？怎么算？跟我讲怎么算就好。300减63减96减84，啊，这样就不会有重复的了，懂不懂了？懂哈？所以你要记起来，一片一片一片减掉才是外面没坐火车没坐汽车，懂不懂？这两片合起来是坐火车，这两片合起来是坐汽车，可是坐火车里面有坐汽车，坐汽车里面有坐火车，会有重复的人，懂不懂？啊，就是指两种都做的，会不会了？会哈，所以你要把这里算完的数字放对位置哦，放对位置哦，会不会了？会哈，啊，所以呢，最后答案等于180、180、120、120减它160、60、57，收工，写上。我昨天上的都忘光光了，真的忘光光了。